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最近有民众在国发会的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上提案，指全民健保常年旅居国外，退保期间过长者不得成为纳保对象。民进党立委林俊宪针对此事提出修法。常年定居中国的艺人黄安怒桥三字经回应，并称干脆将此次修法叫黄安条款，直指这条修法是冲着他来。民进党北市议员王世坚表示，这条修法就是冲着黄安。过去国民党纵容这些黄安们，他们吃台湾用台湾，却骂台湾糟蹋台湾，这次的修法是应当的。黄安表示，虽然自己常年定居中国，但健保费都还是有照缴，怀疑自己因为住在中国而被针对。三立新闻网报道，王世坚说，就算黄安有缴健保费，那又怎么样？那非洲人缴健保费是不是也可以享用台湾健保？并认为这是过去国民党执政纵容这些黄安们，认为这次修法是应当的。国民党立委李彦秀指出，现在的健保法和国籍绑在一起，只要具有国籍身份，并且每个月缴交健保费，可以享有健保资源。李彦秀说，如果要修法的话，就必须好好讨论，像是国外求学、国外跑渔船等状况，如何将这些不同的情况排除在外。